兄弟们，我是常飞。白天我们拍了这个车的白天的状态，然后晚上我发现他把这个灯光都打开之后更有感觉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夜晚露营的状态，你看他这一圈都弄了那个补光灯，夜光的灯带，最重要的是外边，后边打开，夜晚露营就是这样的。我问一下车主，车主在哪里？来，车主，你说你要搞直播，你看你晚上这个灯光搞得这么漂亮，你为啥不开直播给你的粉丝介绍一下你这个车是怎么？不会嘛，这很冷，你这打直播大有什么？我算不上大主播呀，你看你这个露营这么好，你里里外外都有，我们看一下里边的状态啊，这个多亮堂是不是？像你这样灯开一晚上，你要费多少电？很少，一个充电宝就够了。一个充电宝，多大的充电宝？1万毫安的。你那个灯带，你知道它是多少瓦多少伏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我就是报充电宝，充一次瓦。哎呀，这当当很省电的，很省电是吧？它真的很亮。我也觉得你这个晚上的这个效果特别的好。啊，内地的亮吗？在内地的话能行吗？我们在新路桥那里，它马上那引路也灯嘛，我就开，周围也好大，好几百平方米亮。会不会都蚊子进去？里面开的话，肯定进去我会帮助它有沙子进去。外面飞也很有啊，在新疆，在西藏不会有太多蚊子，是不是？看到哪个地方，有些地方有，有些地方没有啊。内地肯定是会有的嘛，内地你现在开的全都是那个小飞虫，是不是？你要飞，就是你要开灯之前，你要把门关住再开嘛，然后有纱网进去。有纱网，对，这样的，原来纱网是用在这里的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他的车看完之后，现在来给你看我的车。哎，我的车灯光开了没有？怎么感觉哦，开着的。兄弟们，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啊，当当亮不亮？这个再摆开，亮不亮？要从后面来看啊，兄弟们。我的车是无损改装的啊，在这个方向，你看他这个车才真是有露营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再看这边，打开一下，兄弟们，我们今天给无死角展示一下真实的夜晚露营状态。我这前面没有收，现在看看这里边，这就是我的睡觉的一个状态。哎，然后拉一个远景给你们看看啊，这个车是我的，这个车是我邻居的，大概这就是这个样子。你这个车，你总共花了多少钱搞出来的这个样子？是这样子啊？对啊，1000块钱。几千万你搞这么好？确实不用了。我这个车就花了10几块钱就搞这样了，无损改装。好了，拜拜，拜拜。欢喜拥